我抽故我在，爱好雪茄视频的朋友大家好。如果刚开始这个影像让各位觉得很扎眼的话呢，没有关系，你可以考虑把眼睛闭着，不用看我这个一堆肥肉在这个肚脐中央，用听的就行了。三天前我量了我的体重，哇，有史以来从来没有这么重的，居然80公斤了，我的天哪！是该恢复正常的这个好好运动了。今天我抽的这个雪茄跟各位讲一下。这款雪茄呢，可能大家都不陌生。Arturo Fiante Grand Reserva 858，可能不晓得看得清楚看不清楚。858呢有两种说法，一个是这个 Fiante 的创办人呢85岁过世，那么为了纪念他，他们这个雪茄厂就推出这种叫858的系列。85岁为什么是三个数字858呢？从左到右或从右到左都是85，还挺有意思的。这又证明了一点，享受雪茄抽雪茄的确是可以为我们生活身心灵带来无上的乐趣。你看至少活了85岁，比一般的这个平均年龄还要高，应该是这么说吧，抽雪茄的应该是比抽烟的要长寿一点，长寿很多。这个呢是6寸的，它的这个 wrapper 加一呢是这个Sun Growth 这个 Cameron 的 rapper。 那么过去这个 Fiante 的系列呢我也抽过几款，但是我整体来讲是非常非常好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雪茄品牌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呢，抽到将近中段的时候呢，我真不晓得什么原因，它总是抽到中段，至少有2-3次都是爆开爆裂，这是让我这个抽的感觉呢，这种不好的经验。刚刚视频开始之前呢，前10分钟啊，将近10分钟。你点了抽了将近10分钟，整体来讲呢应该是还可以。我真怕这个858这种系列是我今天第一次抽希望不会有我以前那种不好的经验。不过也没有关系，这种就好像我们人的一生呢，你不管遇到顺境逆境好的事坏的事呢都是凡事都是好事，是吧？ Every condition is perfect condition。今天天气不错，因此呢就来这个地方晒晒太阳先讲一下哈，这个不是我家的游泳池但是我真希望这个是我家的游泳池，这个是这个小区共用的小朋友玩的这个场所。对面2楼有一个太太在穿着这个泳衣在晒太阳，所以那个地方刚好是太阳光照，经常看到这个夏天看到这个太太呢在那晒太阳。好，今天就给各位分享这款雪茄，各位可以试试看，我觉得这个抽到目前为止口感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谢谢。